今仔日，虽然讲公司代志拢无啥物代志好做，我会记顶摆嘛有即种状况。迄时咧，我的心是足惊吓的，惊讲我若无做一寡公司的事头，会讲我我做即个工课，即个职务就以后就无即个职务啊！我就是嫁出来的人。顶摆时阵，因为心内惊吓，变讲我就去争取讲斗相共，足主动的做这做迄。毋过咧，是较失败的。因阮公司的风气就是讲，每一人做伊家己的工课势头嘛。无一个讲，讲像 PM 即个角色，若讲要做这角色，变讲大家嘛袂，嘛无做。嘛足无尊重，讲有这种工课，就是去看讲倒位无做好，就是为自头顾到尾吼。这势头吼，一般拢是以阮公司来讲啊，这种势头拢是主管去做较济，主管看头看尾，甲大家靠过来。问讲进度啊，去关心一下，安尼就足合理啦。顶摆，我嘛毋是主管，主管嘛无想要我去抢别人的工课，抢别人的势头。虽然讲足热心的，足热心，毋过主管嘛有伊的顾虑吼。伊嘛想讲安尼足乱的，亲像讲我家己做一个地下主管共款安尼，就讲顶回我呢，因为心内惊吓，惊讲我的势头拢无代志做，安尼会失去这公司主要的无我的位啦。讲安尼是毋是？表示讲，我即个位无重要，我这头路是会当互别人来取代。毋过就是我去遐拍拼，无足好的结果，阁甲足侪人过冤仇。我就想讲较主动的，就会去回答别部门的问题。主管嘛感觉讲足有压力的，一开始讲这人袂歹毋过回答问题，就变讲主管久嘛想讲就无经过伊的同意主管嘛无希望讲你顾甲遐好，变讲会甲别部门的人会忝心会心歹去等等。这斗呢嘛是拄着讲势头较少吼。即个时阵，我就是变讲，我着做家己的代志，真正是想要做的代志，毋是讲嘛无想要做，毋过嘛爱讲去上班着去无啥物目标到世界看看嘛毋是安尼。拄好拄着讲我伫学台语即件代志。而且我着学甲足认真，嘛讲诚济当学，一时嘛学袂完，嘛想要讲去创作，用台文来创作。拄好嘛讲，着上班的时间，拄好会当实现家己想要做的代志。虽然讲嘛有淡薄仔惊吓，讲我是毋是？
安尼就变讲伤变怎讲无紧张嘛。安尼咱长期以来的教育拢是教咱讲有人就是讲无想足济，无去忧愁讲未来吼。就讲即马会当做啥做家己喜意的代志，就拼命做，毋过有无好的结果。这是咱长久以来教育拢是安尼甲咱教。我嘛受着影响，就是讲心内嘛会淡薄仔惊，惊讲安尼是毋是讲别人拢伫做足济代志，付出足济，我安尼会讲有一天会有无好的结果无？这嘛是讲长久以来咱的感觉基调，就是对未来想讲，若讲毋是足无闲若是讲一直诚无闲，就想要换头路，想讲哪会对毋对，拢我一个人伫做毋过若拢无代志做家己嘛会虚嘛，心内嘛会虚，就想讲我若无较紧换一个头路，互家己较无闲，安尼我会讲失去啥物竞争力变做啥物拢袂晓无就变成笨蛋等等。阮即马就是改变我就想讲，我就去学我想要爱的物件，有一个目标。虽然讲即个目标无钱嘛，看起来嘛无法度讲会当讲领月吉啦，去趁一寡钱，变讲会当维持生活，其实拢无，有淡薄仔亲像兴趣安尼尔。毋过咧，我就是希望家己有安全感，安全感就是讲，我相信讲，这拢是天公伯安排，安排我讲拄仔好，拢无足大项的第一石头，袂讲一工到暗拢伫无闲若诚无闲的话，我就无法度讲甲阮翁斗相共嘛无法度讲去学台语我即马就是想讲，其实这是一个机会呢。只是讲代志就是伫我的观念，我的想法，就是讲我的观念就会惊讲安尼是毋是拢伫做家己的代志，会有无好的结果？对未来是袂去想甲足乐观呢若乐观的想法就是讲这就是天公要安排我着趁这个时阵拼命去学甲学一个。虽然我嘛家己去计算，家己去计划嘛，算无讲这会当讲对未来的生活有啥物保障就是学台语、学台文这件代志。毋过若讲是家己的心内有一个直觉，想讲我着来学，有一个热情我着相信讲，这就是会使互我这就是上大的安怎讲？这是上好的安排。我爱相信这种安排这种毋是讲用家己去算家己去计划个人去计划会当算出来的。这就是天算人算不如天算。我爱相信讲宇宙内底有一个力量，讲安尼安排，就是为着
未来有一个需要我的所在，啊无就是天公伯就是安排，互我好好学物件，有一个台文的作品，华文的作品嘛会当啊。就亲像讲，我即马有写小说嘛，一年前有写，即马嘛看袂出来，就是用我个人的能力，佮有眼光，安怎看，拢感觉讲这写出来嘛无效，我会认为讲无效。毋过咧，我相信讲这是有重大意义。毋过我即马看袂出来尔，我会相信讲会安排我写小说，甲伊写好，安排我写遐长的小说，嘛有淡薄仔黑暗的小说，拢是有，这是有，这一定是上捌的、上需要的，拢若用即马来讲，若讲嘛袂当讲变成讲逐家拢熟悉，变出名，无嘛无趁汤嘛无趁粒，这就无效。用我个人的想法去想，这应该是需要改变，改变讲，我嘛毋知影为虾米。我就有即个心，就开始去做，我相信讲，我即摆会使用一个无共款的人生态度，去做，就亲像讲，我有看 Podcast， 佮有看一寡作者，伊去写讲有钱人迄个阶层，伊嘛是一个记者，嘛是一个作家，迄个作家伊就有兴趣，佮拄仔好有机会，伊就开始研究，嘛开始去做记录，伊袂讲拢囥伫家己的头壳内底，有可能会白记，伊就整理了后写文章。伊嘛无想着有啥物计划，想讲是讲伊除了讲会当做 Podcast， 互伊家己讲，大家会较爱看、较了解伊嘛有即种计划尔。毋过嘛知影讲无法度，我靠 Podcast 就变成讲一个足主要的收入嘛。毋过伊就想讲，伊就想要安尼做，去做一寡酒店的小姐，因的心声，无共款的阶层，佮有讲有钱人，比台北人搁较有钱有可能是啥物过台面，迄种有钱人，因的阶层，伊就用无共款的阶层，去记录讲因伫想啥，因的价值观是啥，用 Podcast，用写文章去写，伊嘛无想讲伊是要这作者嘛无想讲是要写论文，要去报名啥物学校，为着论文，嘛毋是为着这。恁若讲出册，若有机会，当然嘛想要出，毋过有可能嘛毋是为着出册，就单纯就对这有兴趣，都安怎写就愈写愈趣味，伊就开始安尼做。我去看伊文章，听伊的 Podcast，我嘛有改变家己。以早是足咸的心态，去想讲有钱人臭屁啦，无伊讲阶层的问题，我就会想讲对啦，这就是厝内有去，厝内有培养都毋是我咧，渐渐就会甲即种家己，甲伊囥伫
文章内底，就感觉讲家己就得袂着内底讲偌好诶所在，会甲家己就是就变讲甲家己诶位置安尼，毋是讲保持一个距离，毋是用较远诶角度去看，颠倒是搁伫遐会去投射家己讲散步啊，拢趁艰苦钱啊，就变讲若即种心态去看这文章，阮都有钱人，安尼就变讲做，无就是看着伊这作家去写一寡酒店小姐诶故事，就阮都别人讲就是趁软啊，趁钱趁较紧啊，趁足简单，要安怎讲？毋是伤较辛苦、较轻松诶方式，就趁着钱啊，有即个条件，若用即种角度一直去想讲，为虾米毋是家己？也是我家己袂愿做。看故事，一直甲家己诶失落，甲家己即摆状况，甲个人一直囥伫内底，去做一个真思想，就有真侪事，就有足侪情绪啊嘛，就会怨妒啊，就会不平啊，等等，就变讲，我即摆看这文章是用一个欣赏的角度，讲就亲像我是一个写小说作者，我竟然是写小说作者，我就是需要了解无共款的阶层，因咧想啥，因的社会可能甲我想的无共，就是去欣赏，去了解。我嘛就看这文章，就看甲足欢喜的，找着趣味。这对我来讲，就是一个成长。成长永远莫讲看着啥物物件，就像讲若公司看着人咧讲话，就想讲为虾米这个人对伊较好，伊怎会无对我较共款好？安尼就永远无法度去欣赏，欣赏足侪物件，连同事讲话安尼开讲啊，感情好啊，我嘛想讲，怎会毋是我咧？伊怎会毋是讲我伫即群人内底呢？我着改变即种角度，希望讲家己会愈来愈好。这着以前拢是安尼做，毋过即摆会当去换，会当甲家己想做讲，甲即个距离又互开，毋免讲啥物代志拢无去欣赏，拢想着家己尔。过来就是讲，我嘛开始知影讲，有一寡代志就是一开始学是较痛苦的，因为学甲足慢的嘛。我着想办法互家己讲功课，亲像讲，我即摆着有一工看一篇用白话字写的文章，我着伊阁有声音的档案会当放出来。第一摆我着家己看，家己去摇，讲这白话字的文章，这句是写啥物意思？有时阵着想安怎想拢想无，着放伊的声音的档案，听会讲原来是安尼，安尼有较趣味，而且较会进步。只是讲，就是会困去，足想要困的。有时阵想讲，用白话字去看群组的
白话字，毋过有时阵看两三句，搁爱对这字去用数字化去拍一解，拢足费气的，就会放弃。我即摆状况其实就是安尼。若讲华语其实就是足惯势，而且即摆华语是足强势语言，啥物知识的文章，搁有一寡较专门的词、较专业的词，拢敢若有华语尔。真侪人就变讲，伊伫厝若是甲厝内人爱讲食啥物物件，看电视凊彩开讲，有可能伊阁会用台语安尼讲，毋过爱讲较深、较专业的，伊就开始换做华语阮即摆嘛是安尼，爱看面册文章，是讲面册去写文章，嘛会用华语，因为想讲看的人、看有的人较济。而且嘛，速度诚紧，有时阵伫赖群组，甲一寡台语文推撒母语的叫做毋是推吹撒吹撒母语的人会导致优质优质应该是爱写一寡罗马拼音。毋过嘛是讲华文就直接写，因为较紧嘛，意思嘛表达较好。这拢是人因为方便，就较笨蛋，就亲像讲我去外口商店去介绍，店员嘛想讲，就讲华语，讲大家拢足熟悉的语言，安尼毋是对伊做代志较方便，变讲伫一个车厢内底，每一人拢想讲上方便、上紧、效率上好，变讲足侪物件真正会流失掉，就是讲较无主流的。我就想讲，我即摆就爱。甲家己讲讲试看觅豆豆来，啥物数字化，有时阵会当用白话字台语去拼的，会使拼看觅，我着试看觅，豆豆来。若讲全面拢讲禁止使用华语汉文，“ㄅ”“ㄇ” 迄种数字化的话。这可能嘛挡袂久啦，就豆豆来，毋过爱甲家己讲爱开始看这文章，其实做亲像讲，进前想要看英文的这电脑、电视方面的文章，用英文写的，毋过嘛是看一个就挡袂牢。嘛想讲足辛苦的，看中文就足辛苦的，遐专业电脑语言的物件，结果即摆阁爱用英文来看。毋过若讲看惯势，当然就诚顺。往往逐家拢无法度讲，一直会使监督家己到这上艰苦的时期，足侪人拢会放弃。都有人学台文，我相信嘛，足侪人会放弃。而且若久无写、久无看，就真正会幸互老师。所以我爱有即种习惯，而且阁爱摕来写小说，阁爱长落落的小说。因为伊遐长，变讲爱写规年透天，可能爱写到年拄年，安尼就变讲，我认为就是讲，即摆我着看一寡代志的角度会看较清楚，知影讲一开始我拢会想讲，
听有人讲你哪会台语无啥好，啊，我会生气，我讲我着做拍拼去学啊，我逐工听，搁去上课，哪会搁不如一个嘛无啥嘛，可能伊嘛想要去学华，毋是，就是讲伊嘛认为讲台语无啥物了不起，毋过伊就是有即个基础，就是安怎就是比我讲做拍拼去学的人吼，伊无啥物伫学，伊着做自然讲，别人比我搁较好势，真正会生气。毋过即马着袂啊，即马就是甲这拢放下，就是啥物比较啊，有啥物效率啦，我着看重讲家己是毋是知影讲，我要安怎去学，毋是讲重视讲学物件，就是爱学第一名，学足紧的。若拢学好啊，安尼要创啥？着无啊，我上高，我有天分，过来咧，着无啊。毋过我即马虽然讲学甲较缓慢，毋过咧，我着会知影讲，用啥物方式会使互我较进步咧。我着亲像讲，找出互我进步的方法，我较有法度去教别人啊。我若讲天才，着像啉水共款，讲我嘛毋知影，我就是遐厉害，叫遐厉害的人去教别人，伊真正嘛无法度教啦。教无啊，伊着家己像啉水安尼遐自然，就是讲，我爱知影一个道理，就是讲失甲得，有失必有得，有得着，着有别个所在会失去，会有，这意思就是讲，有一个我熟悉的千金大小姐，伊嘛足顺利的呢。伊着讲，翁嘛是足顺意的，嘛无搭家的问题而且爸母嘛，家己的厝拢穿好好啊，总穿好啊，搁有车会当开，伊翁就是会做司机，安尼家己载，就无烦无恼。若讲工课伫爸母的公司，变讲迄个前途拢毋免去烦恼啊。毋过有得着必有失去，失去。我嘛会使想着即种道理，有可能伊着无法度讲会体会着讲，有一寡人可能着看较开，着看开。千金小姐有可能较看袂开，伊拢足顺的。若讲有一个人伊有无共款的意见，就亲像讲是大人啊，到底是啥物人要出钱？若爱出钱是啥物人讲去决定讲要安怎顾老大人？这种无绝对的对甲毋对。若像我就会想互开，就知影讲，这种毋是伦理，这种厝内代志，就是毋是用理性会当去解决的。有时阵是起某一个问题，有时阵就是讲会当出钱出较济，互别人甲代志解决，安尼就好啊。毋过，若千金大小姐有可能着想讲，哪会使甲我欺负？哪会使甲我徛？着心内着一直有一个怨愤。伊着较无去学习，较无机会学习着讲，着找一个较好的角度，甲代志解决这无啥物人对，也是毋对，
若是我就较会知影讲，对啦嘛，毋是讲绝对讲爱安尼解决吼，啊无就是啥物人一定是较有道理。做者代志都毋是用道理去看，是用角度去看吼。看你用啥物角度，我就较会有心得吼。这就是讲，虽然讲我无穿好吼，时代穿好诶厝，地下等我吼，嘛袂讲逐家拢做顺我诶吼，因为这公司是爸母开诶嘛吼，啊当然头家囝、头家查某囝，当然就是会就是无共款啦。啊，我因为毋是，我就知影讲，做者代志，你都毋免讲看袂开，就是讲有无共款的体验，有得到必有失去，有失去必有得到。像我即马台语，就是因为讲无啥好势，我若自细汉就真够讲，有可能我即马就变讲，亲像即马我的同事台语真好，毋过一听别人开喙，拄仔第一练无顺，无定定讲，就会讲你莫讲啦，就会可能我就会变成即种人。我即马虽然讲就是台语无啥好，看起来是失去，毋过我即马就颠倒就找着一个目标，我就会开始好好去学台语拼音、白话字，我拢无去摆脱，就是老老实实，因为讲，就是家己台语无好嘛，就会边仔懵着，就好好去较巴结的。我就有可能就是学着较巴结的，啥物物件拢甲伊当做会当甲我教，这嘛是一个得着，嘛有可能就是因为想要好好练台语，毋过即马讲台语的环境就较薄，就开始用喙讲日记，嘛有可能这以后变成对我来讲是得着，只是我即马看无嘛，未来会当创啥，有可能袂当创啥，毋过一切拢是有为着互我这人的体验，成长，想较济，想较远的，用别种角度去看，搁最近就是甲翁的关系变袂歹哦，我有发现讲翁，我都无甲翁当做歹人、大魔王，拢对我不满意，即马就要，就开始渐渐讲看着翁的温柔，嘛袂想讲家己是一个受害者。就是做代志，做啥物代志拢替人嫌，袂输新妇咧。我相信有一寡新妇伊就是拄着即种问题，就是讲大家是甲伊教，希望讲伊愈来愈好，毋过毋是讲看袂起即个新妇，毋过新妇就会想讲我凡世非得我做啥，都有一个人会嫌啦，会不满意啦，安怎，这变成讲久就是会甲对方想做一个歹人，就甲家己想讲是做委屈、替人欺负的人。我认为讲，我即摆会当豆豆去改善，爱做一个自由自在、袂惊吓的人。袂惊吓，这件代志其实无简单呢。足侪人虽然心内内心足惊吓，毋过伊的方向毋对，伊想讲我着趁搁较侪钱，我着升起来做主管，换较出名、较有保障的公司。
我就会使找着我袂惊吓的感觉。其实毋是安尼，会惊吓，其实是，就是设定，就是设定家己是无够好诶。必须爱惊吓。有可能讲看着我遐惊吓诶面子，看着我遐拍拼诶面子，虽然讲做甲无介好，毋过无功劳嘛有苦劳，苦劳，无有功有苦，虽然无功，毋过有拍拼，有认真，有做苦工，嘛分我一丝，分我一丝饼友仔，咱三百，互我蹭几喙安尼。进前拢是即种想法，就是认为家己无够好，对家己信心无够，才会变成安尼。我希望讲即摆会当去改善，就是毋是讲逐工的生活，就是伫公司爱愈来愈重要哦。即技术公司的即种电脑电视即机卡愈来愈好啊。其实我的人生其实爱有一寡价值观爱转变较会幸福。这就是咱对幸福的误解，毋是讲趁钱趁足紧，无就是变好业。甲有钱人会结连理，较会幸福。其实幸福是家己的价值观去改变，莫做一个惊吓的人，莫想讲家己无够好，爱用即种做可能做比较的方式，互天公伯同情，这拢无必要。若有即种想法，就是一个比较的影响的信念，哪有可能会有幸福啦？我着豆豆仔调整，为家己的人生的价值观去负责任，就是安尼。